据说有个老哥在自家后院开烧烤派对时，车库不幸发生失火，结果里面的煤气罐突然发生爆炸，变成火箭射向了50米高的空中。但煤气罐的威力真有这么恐怖吗？为了验证这则留言，托瑞本想忽悠粉丝纵火把自家的车库给烧了，但发现根本没人上当，于是他们只好在试爆场搭建了一个车库，然后在里面摆放好烧烤架和煤气罐，并往里面塞满柴火和木炭，接着倒上汽油，以此来模拟留言场景。等所有准备工作都完成后，三人一起纵火点燃了车库，然后迅速逃离了案发现场。等他们跑回防爆屋时，车库已经燃起了熊熊大火。当温度超过800度后，减压阀成功被触发，虽然出现了一瞬间的喷射火焰，但直到车库化作尘土，煤气罐都没有发生爆裂。显然正常情况下，由于减压阀的保护作用，留言描述的情况根本不会发生。那么如果减压阀出现损坏，情况是否会不一样呢？为了揭晓答案，格兰用专用工具拆除了煤气罐的减压阀，以此来模拟安全气阀损坏的情况。由于燃烧车库速度太慢，他们还决定改用燃气炉给煤气罐加热。为了保证安全，实验过程中，他们将通过一段60米长的管道给炉子充气。之后，托瑞点燃了炉子，与此同时，格兰则开始向炉子里送气。随着时间1分1秒的过去，煤气罐很快便被烤得外焦里嫩。10分钟过后，随着一声巨响，煤气罐终于发生了爆炸，不过却并未一飞冲天，而是被炸成了无数碎片，有些碎片甚至飞到了90米开外。火箭虽然再次发射失败，但却给了凯利启发。他认为只要在钢瓶底部钻一个小洞，煤气罐就一定能发射出去。为了验证他的想法，格兰用钻床把钢瓶底部削薄了一半，以此来模拟罐体生锈老化的情况，然后再次进行试验。虽然煤气罐又一次成功发生爆炸，但还是没能像火箭一样发射出去。格兰认为火箭升空的关键在于减少钢瓶内的气量，因为满屏状态下，钢瓶内根本没有足够的空间让气体扩张。可事实确实如此吗？为了查明真相，他们找来了一个没有灌满的煤气罐，然后托瑞还制作了一个3米长的发射器，并在其底部安装了一个遥控射击装置。实验过程中，他将用子弹击穿罐底，以此来模拟煤气罐破洞的情况。随后，他们再次来到了试爆场，并将发射装置安装了起来。考虑到子弹射穿钢瓶底部后，有可能从顶部射出，会导致钢瓶出现2个漏洞，他们特意选用了一把小口径的手枪，以避免出现这种情况。等一切准备就绪后，凯利点燃了炉火，火苗开始燃烧煤气罐。8分钟过后，钢瓶开始发生变形，随时有可能发生爆炸。托瑞见状，迅速拉下了扳机牵引绳，随着子弹射穿瓶底，煤气罐终于被成功发射了出去，如同火箭一般飞向了天空。实验取得了巨大成功，而流言自此也被证实了。